现在是我们的无量寿经大悲咒的法会啊，也为了台中明峰佛寺为祈福世界和平，风雨调顺，家家户户平安喜乐健康，日中一时，我们也期盼呢，透过佛陀的慈悲，让行脚托钵化缘种福田结善缘。南无汉南达那多那耶耶，南无阿利耶婆罗揭谛释迦那耶，菩提萨埵婆耶，摩诃萨埵婆耶，摩诃迦卢尼迦耶，唵萨婆那伐伊苏达那达夏，南无悉吉利。这是在祈福世界当中，我们每天积极的行使无量寿经法会，也期盼能够扎更深的慈悲的根，让众生都能够蒙佛加庇。